三文鱼现钓现切现吃，你敢相信卖几百一斤的三文鱼啊，在新疆泛滥了？这不，最近刚好在北疆探钓，收到了来自伊犁钓友的私信，说在天山山脉脚下钓三文鱼啊，有手就行。作为钓鱼主播，我觉得十分有必要带大家去一探究竟。又是1000公里，反正我也习惯了。好了，我们出发，顺便给你们看看这沿途的风景。 这次有这个兄弟带我们进去啊，因为这边的话要过个牧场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这边等这个牧场主人过来帮我们开下门，然后我们从这边进去，我们就很快就能到水边了。我已经期待这个能现钓、现切、现吃了，包你实现三文鱼自由。OK， 出发出发！这趟三文鱼我吃定了。这泥巴飞扬起来都压根看不到路了。到了到了，这里了，包出鱼的。 走走走走走走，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哦，你看一下，这起风了，这么大了。你确定能在这里钓到三文鱼？你要相信新疆的阿达西，看到这些小黑圈了吗？其实这里面养的都是三文鱼。当然啊，有网就有漏网之鱼。这里啊，妥妥的又是钓鱼佬心中的梦中钓位，兄弟们，小心点啊！要从这里爬下去吗？对。 我靠！我刚刚已经下去过了，还挺好的。脚都抖起来了，我去，这位置咋样？这刚好是个滑阶，就先选这里吧。这次啊，特意带了一个带轮子的，3.6米的达伊瓦一击 G 的机杆，这个就是棉线结啊，用它控制漂升。怎么又打结了，哥？这机杆太久没用了，里面的线有点成型了。你在织毛线吗？ 这段不要放啊！中了！哇塞，这么大！你看你们都上鱼了，我还在。好的。旺仔的来了，你看。我靠，终于解出来了！拿个维特森8克的大肚漂啊，我们先试试看。纸线直接用了3配12号的伊士尼，啊，迫不及待了已经。再给它打个折，留了一些钩具啊，把它当做草鱼钓。 水深的话，差不多钓5米够了没？啊，5、6米。5、6米啊。好，5、6米。OK， 这就是钓三文鱼的饵料了。挂虾，一只虾把它分成3节，差不多是这样子。据说啊，这里的三文鱼种鱼的话，基本上就是生蚝。这么大的钩子，这么大的虾肉，这回终于能体验到了。看看。 这么大的2块肉，这么大的2块虾肉，走你！来吧，开始喂鱼，先给它来上几勺。走水还挺严重的，其实。漂了，居然！漂看不见了，我说。天哪，这么快中了吗？鱼在哪？哦。 中了，兄弟们！机位刚放好机位，它中鱼了，我天！这么夸张的吗？鱼钱？这么暴躁？啊！我超准备，老婆，我超准备。可以的，我还没准备好上鱼啊，主要是。我去，这么夸张啊！这1000公里没白跑啊！ 哇塞！就这么解锁了吗，兄弟们？有超网，啊，没力气了。来吧，第一条。哇塞，就这么快吗，兄弟们？这么快就解锁了，兄弟们！哇，这个鱼好冰啊！看看。晚上有的吃了，兄弟们，大概差不多2、3斤吧，这条。哇，这个鱼其实有很多牙齿的哎。下货，再来，刚刚这一条啊都没拍到，走你，再给它补点颗粒。
哎呦，黑漂了，黑漂了！老是搞偷袭呀、我靠，这条好像不小哎！又中鱼了，鱼吧，就是不让我待这个位置。我靠！对方侧回一条鱼。哎呀，这条还不小哎！主线伤到了呢，子线没断，主线断了。刚刚那个干包啊，这个拉链，这个主线卡在那个拉链上卡过了，就是不能有侥幸心理。跑鱼之后啊，就再也没口了，看来只能等明天了。走，看看今天能不能解锁几条更大的。走你！今天的浪真的太大了，开翻喽！这2个小时啊，一口没有。走！真的吗？走了！哇塞！不过这条不是很大。没关系。走了，兄弟们！来吧！喂，完了，吞喉了！真的是大风大浪出大鱼啊！成功杀了第2条，兄弟们！这种鲑鱼啊，出水了基本上就养不活。今天我们就现钓、现切、现吃。这么新鲜的三文鱼，我也是第一次吃啊！钩子的还在里面啊！对，真的是从上岸到现切没有10分钟。我也是第一次吃这么新鲜的三文鱼啊！来吧，给它做个手术。这个鱼啊，上岸了，钓上来之后就活不了了，感觉，除非立马把它放下去。看看这钩子，终于取出来了。哇，这个肉跟橘子一样，有没有？有，完美。第一次切这个三文鱼啊，有点失败。有点失败吧？我感觉还好啊。丑啊，你切的！咦，这个哪里盒子是丑？哪里是盒子是丑啊？我都不敢放大给你兄弟们看，凹凸不平。你看看旺仔，旺仔是不是想吃了？这个给你好不好？最好的鱼腩，我跟你说啊，这样子啊，给你吧，你要不要？要就吃嘛。真的不要的，他那种生的。要的。这个皮好像还得去一下。又是一个技术活。哇塞，这个是不是能吃了，老婆？甜甜的，啊，真的有点甜甜的。我靠，这些刺我得拔到是不是？我来，你看呀，什么叫做专业？哎呦，你要薄点还是厚点？我要薄一点，可以吧？哎，谦厨师一来，我就只能打下手了。哎呦，不错嘛。短短的，你看肯定很好吃。果然吃货对吃还是有独特的见解的。好，上芥末，酱油。你为什么要放这个蟹状？兄弟们先吃。我要吃了。怎么样？比那个料理店的还要好吃。那我也来尝一下。好吃的，是不是？就感觉不出来在吃鱼肉呢，是吧？来吧，再给你一个。还是再来一块。有点那种 Q 弹的感觉，有没有？一点腥味都没有。其实我们钓的这个鱼啊，名义上应该叫做红鳟，但是呢，它也属于三文鱼的一种。对，它也属于三文鱼的一种归类嘛。但是这么新鲜的三文鱼，我们是真的第一次吃。这2天的三文鱼啊，都是拿鸡竿钓上来的。接下去啊，我准备拿手竿啊挑战一下，看看能不能解锁到。拿了8米1的杆子啊，配了5号的主线。来吧，挂上美美的虾肉。好多牛啊！飘！
我中！小心点，小心点！干嘛呢你啊？回来！哎呀！老公要给我买鞋啦，买，回去出山了就给你买一个。眉毛裤都撕了，这条没有刚刚那条大，兄弟们。好美呀！为了钓这条鱼，我鞋都湿了呢。我们把这条鱼放了吧。放了吧，反正我们吃也吃过了。本来这趟探钓新疆三文鱼之行啊，蠢蠢弄弄，游刃有余，结果最后切打窝了。这个水啊，真的巨冷，跟冰镇过的一样，寒冷刺骨。这期啊就先到这里吧。最后啊，啰嗦一句，兄弟们，户外活动啊，记得把垃圾带走。拜拜，我们下期见。